大家小心的暴走的女外科来了，以村里来了一个暴走女外科，再次入围戏剧节目女主角奖的蔡淑珍，将外科女演得丝丝入扣，魅力十足。演出对手戏的朱轩阳也特地陪同走上红毯，剧中大谈姐弟恋的两人搭配自然合宜，这回蔡淑珍三度角逐戏剧节目女主角奖，祝福她今晚能成功把金钟带回家。接下来让我欢迎到的是，哇，一样是女神啊！哇，欢迎淑珍姐，欢迎淑姐，欢迎朱轩阳、小周，太美了吧！哇，这个尖叫声！想请问一下淑珍姐，你在剧中不戏形象的演出，让大家印象非常的深刻，而且大家都非常喜欢，诠释的非常自然。想请问一下，你是不是做了什么样特别的功课或准备，可以跟大家分享呢？小刘一直是我隐藏的个性，隐藏的自己，隐藏的个性，是我隐藏的个性，但我一直没有机会可以表现，所以算是真正的本色演出了。其实我玩得蛮开心的，但其实里面啊，你看你要背很复杂的医疗台词，操作很复杂的手术，还要狂吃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哪一个比较难啊？其实，其实最难是在前面的田野调查，田调的部分，就是要搞清楚一些健保制度啊、核酸制度啊，才会知道小刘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对，最辛苦是前面。而且我常常会忘记他是淑珍姐，我都觉得他就是小刘医师。真的，我在这边想问一下小朱，这次跟淑珍姐在里面有哇尺度很大的床戏，对，那你那时候在拍摄的当下，通常是一次 OK 还是会有一些 NG 的次数？还有印象吗？就慢慢来，然后听导演的，听导演的，然后相信，放心的交给，放心交给前辈，感觉就来了，带领，然后我就讲得好像我很老，好发挥，对啊，讲得好像淑珍姐带着你走一样，真的也没拍过什么床戏，我也很错啊，说前辈，我真的这方面真的也不是前辈，但是那一段又精彩，最后又感人，真的是看得非常的，真的是演得非常好，是是是，对，演什么像什么，真的非常谢谢你们的演出，祝福你们今天都可以有很好的成绩，也谢谢小猪哦，里面请。这一次入围很开心，我希望入围的七项大奖都可以拿到。然后我身上的珠宝是 Bulgari， 我身上的衣服是 Vivienne Westwood， 然后就这样。我已经讲了。好，你讲一下你的心情。心情就是我觉得可以跟那个淑珍姐一起走，我觉得蛮开心的。希望可以啊， okay， 我觉得小猪蛮帅的，蛮帅的，他可以第一名，可以。有。有。有。谢谢。